哎呦我的妈呀，可算来了！这锅也有东西啊，这锅有哥们家杀猪啊，给我送了点肉。好家伙，正愁没人教，天上掉下粘豆包，我太馋这杀猪菜了，真的。我上他家看他那猪活蹦乱跳的，我都着急呀。在东北啊，人生可以不爱，杀猪菜必须澎湃。为了让它更鲜亮，我先吊了个痛风汤底儿。我弟职业病犯了，非要给他搓一搓，但我看他就搓了2面，这蟹应该是公的吧。还倒了点大肉汤和小料，这味儿嘚儿一下就上来了。再介绍2个东北大拿，粘豆包煎一下，再蘸上点白糖，我勒个去，就是没治了。这个玩意儿吧，有叫玉米饽饽，有人叫它玉米粑粑，乐意叫啥叫啥吧，不叫玉米粑粑就行。烙了几个韭菜盒子，他妈馅儿和多了，这炒饭了，下了2个小凉菜，完了我又开始炒酱了。真的，我一炒酱我太兴奋了。今天酱了猪肝、驴排和牛窝骨，配方给你们了啊！真的，你要有心你就拿着去开饭店去吧。我跟你说，你就看吧，用不了1年，裤衩给你赔没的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感受一下东北杀猪的快乐呀！咱说这一桌好饭。咱说那哒哒哒啦啦的最抚凡人心呢，我就看这个蒜酱啊，再看这个冒着热气的肉片子，我就纳闷了，猪这么可爱，怎么不早点吃它呢？特别是第2天再回下锅的这个杀猪菜，那真是歪歪地地，就更别说今天这一碗酸菜汤了。我再告诉你一遍啊，没治了。哎呀妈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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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我的妈呀！这饭吃的有东西啊！这饭那啥，这不假期最后1天了吗？你这么大个事儿，咱家人能不找油子聚一下子吗？再一个天儿也凉了，你瞅我撒小料的手，他妈嘚瑟跟食堂阿姨似的。我寻思吃完这顿，我今年就封锅了。来吧，吃香香吧，普通东北家庭随便对付一口。我宣布，庆假期最后1天，继狗送家的铁锅封锅仪式正式开始。首先向我们走来的是一只将近10斤的大螃蟹，第2锅这6个小螃蟹加起来才10斤，整得人家非常没面子。完了，这个鲍和鱼就显得更小了。我弟说这么看这鲍是不是就不小？第4锅终于轮到肘子了，今天这肘子是烤出来的，这肉往下剔的那叫一个没治了。调了一个有手就会的海鲜汁儿，顺手还发了点面。包子是鱼肉馅的，饺子是驴肉馅的，就连这料水都有讲究。我妈嫌我包的太磕碜了，上来撸胳膊给我展示一波。是他包的是行，但就包出花了，他不包你有什么用？你说。我弟为了跟这锅合影，说这老小子从天亮照到天黑，那叫一个天黑戴墨镜，拄拐去蹦迪呀。回屋盛鱼骨汤去了，这公虾永远的下饭菜，五酸就得多撒料，铁板口味真奇妙。我这大铁锅呀，退役这天从早忙到晚呢，这小鸡炖蘑菇又是摸黑炖的，这知道的明白我这家做饭的，不知道的不得他妈寻思我这家祭祖啊。行了，再开锅就来年开春了，就这天气，想看铁锅炖的赶紧上我晴姨那儿。明天我回我奶奶了，我奶说想我了。今天吃的不是饭，是奶的面子。奶家来且了，老同事串门来了，不知道怎么回事就落到家里伙食了。我听着我奶应该是偷着回屋给我打的电话，让我晚上安排一下子。哎呀，这内卷都这样了吗？都给老太太卷进来了。既然进来了，谁也别想好好出去。酸菜汤里多下点肉，把咱这小料的倒上，看看啊，就这一筷子下去，想光夹酸菜肯定是不可能了。这一筷子夹的可不只是肥肉片子，这是奶的面子。奶嘱咐了，来几个上档次的菜，那无非就是鱼虾蟹呗，还得整点老太太在家吃不着的做法。就这个锅包虾仁，我觉得我奶这一把就能站起来。完，我告诉我奶，我说你今天再馋你也别吃肘子，你就告诉他们这玩意儿顿顿落不下，就想吃点清淡的。最后炒了2个素菜，蒸了一个南瓜红枣发糕，还蒸了几个大豆包。主要是不知道这几个老同事的血管是什么水平，我怕吃堵了孙女再来找我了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葱姜蟹、胡丝、豆包、锅虾、夹豆、溜鱼、排骨、南发、酸白、黄蹄儿、大肘，这就给奶打包送去了。这种场合呢，我们也上不去说，就一样留了一口。晚上奶来电话说吃的都贼高兴，完了用袋儿的、用盒的、用裤兜的，苦往家打包啊。奶说下回来人咱还这么办。你再说一遍，你刚说啥？我没听清。有肘子，你奶就有面。
奶想吃沙琪玛，完了跟我爷上超市了。你说现在出这玩意儿没他妈一个正经味儿的，全是什么芝士的、蛋黄的，就是没有原味的。我爷说凑合一口行不行啊，掌柜的？我奶说那肯定不行啊，宁缺毋滥，你不懂啊。蒸了几个你们爱的我的这个奥尔良鸡腿包，剩点圆葱也放了，但奶说照这个大肉粒包子还是差了一丢丢。然后做了个蒜香鸡翅，炒了个松仁玉米。这个松仁玉米啊是有卖扒好的松子的，我他妈不知道，我安排我弟刻到早上4点。哈尔滨现在已经零下了，直接过冬了。给奶做了一锅鱼羊鲜，但这玩意儿一年做不了2回，真不如那骨棒和肘子做的顺手。而且这肘子一出锅，我勒个去，有些事儿真不怪我奶。我弟说撒谎儿子，现在帝王蟹、龙虾看着真迷糊，但肘子多的都想来一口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魔肉、山马、蒜翅、牛螺、大骨、酱豆、奥包、松玉、煎肘、清炒、鱼羊。这天太冷了，给我弟整没招了，给棉被掏出来了，捂着半天，最后带着贝宝弟、地宝弟的队形走的。好在还没凉，我奶先干了一碗饭，然后要跟我爷分一个包子。奶分包这手法绝对有说法。我爷吃上之后问我说：“你这洋葱馅包挺有味儿啊。”今天回坨子赶大集来了，这一上来价格给我干懵了。这一大袋子瓜子10斤70块钱，糖是8块钱1斤随便装，猪肉是整个猪放着现剔，也是8块钱1斤，排骨都是成扇卖的。这一扇你说的好听的300块钱他就给你了，然后这么大鸡腿10块钱能买俩。这一上午就一直在重复一句话：哎呦我这么便宜啊！反正东北大集吧，你见着啥都别觉得稀奇，鸡、羊、牛、鹅都表现得很友好。没见驴，但有卖驴肉的。这个是冻的桃，回家熬点糖水就是桃罐头了。现在天凉啊，这鱼你看能蹦跶2下，底下点着火呢，这火一撤用不了半小时，这一盆就冻成冰。卖水果的也是点着火干的，没出太阳时候这屋人最多。但是像冰棍啊、春卷啊这种不怕冻的，就直接放大街上卖了。问题是卖冰棍的人怕冻啊，这哥们冻赖去了，小袋2块，大袋5块，说受不了了，早赔完早回家得了。然后大集上还会卖很多应季的东西，你像卖棉裤的、卖棉被的，还有卖红袜子、红腰带的。我发现我最近跟日进斗金这几个字干上了。这会儿来赶大集的基本都是囤年货的，所以你就看吧，拎这些东西都属于买的少的。我说年底赶一次东北大集，那过年的感觉一下就上来了。完临走买副对联，我说这个老妈运给我来一个。人说哥们你挺幽默呀，我这不走好运吗？完今天晚上吃的就都是在大集上买的。我是真愿意赶大集，第一是为了凑热闹，第二是我愿意听他们说话，这一个个嘴都可碎了。我多多少少呢在看他们的时候找到一点你们看我的感觉啊，就是找乐来了。今天又出来赶大集来了，这年味儿还得是东北大集呀。今天猪肉还是8块钱1斤，前槽后抽肘都这价，排骨是18到20，买一扇300多块钱，过年就够了。今天瓜子便宜，才5块钱1斤，我看个头也挺大，而且现炒的贼香。今天有卖冻草莓的，冻草莓、冻桃都是6块钱1斤，一样买点回家就能熬一大锅罐头。砂糖橘是10块钱3斤，而且个饱个甜，这一车1000来斤，3小时卖没了。我今天真没咋买，因为我蹭了不少试吃。大哥尝一个行不行？行。我再拿俩走啊。然后大集吧，每次都有点出其不意的东西。这最近多火呀！狗见愁牌大骨头，这么长嘴的鱼长这么大，我真是头一次见。还有卖下蛋鸡的，25一只。我卖的人说这一天能下1个蛋。这个是荷包鲫鱼，这玩意儿有意思，它这肚子非常鼓，但是看不出来是油还是籽，反正是油就窝囊了，是籽就掏上了。但这玩意儿在大集上出现，我觉得是市场偏差。真的，你看这玩意儿进商场，他妈当代年轻人掏不掏迷糊你？完卖羊肉的哥们给自己烤了几个串儿，哎呦我给我馋完了。我们也买点吃的，找个小铺坐下了。这属于是东北大集的 brunch， 买点淀粉肠和彩色虾片，这都是家里小孩过年最惦记的。今天买东西这个物价又给我惊着了，大塑5块钱1瓶，这个5升的果汁15块钱，桃味还挺浓。然后这个是腿里的杨枝甘露，你别说味儿不错，鲜的鸡胗和鸡心还冒肉馅呢。8块钱1斤沙丁鱼，买一袋回家做切汁罐头。然后今天冻货买太多了，它抱着冷啊，我们就决定空出一个人坐30公里线车回家。最后产生的幸运儿是枸杞，能看得出来他很快乐。